今年担起52间核酸民宿公有标章的业者，以将台接受市长微调颁发标章，肯定因遵守卖主动提供100个单调的样品，降低社区环境的噪音、停车等问题，甚至成为市民外交的尖兵，进一步提升台南优质民宿的品牌。今天得到这个民宿公约哈，那我们希望就是遵循这个环保哈，一次性的使用方式，然后结合我们一些国际还有我们台南的文化，然后让我们台南的观光，然后整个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奖赏跟世界的关注。虽然业者认同标章的变革，不过较近年所不断增加大环境，以市为统计，因平均大房率无到4成，所以观光旅局除了强调经营者疫苗注满3针已经高达9成5，会当安心大房以外，透过公有标章的认证，市长嘛希望提升大房的品质甲竞争力，创造多赢。在台南可以说是全台湾的民宿最多的一个县市之一。那我们现在推动了，在帮忙民宿来强化他们的竞争力，就是要用一个公约，用一个评鉴，这样子很多外地来的人，他才可以知道说，哪些民宿是好的，哪些民宿是那种日租型的，或是品质没有保障的。尤其在疫情中间，大家对于饭店的这个品质比较理解不包括有一些星级的一个评鉴，但是民宿大家就不了解，怕会良莠不齐，所以说我们帮忙民宿业者建立这个评鉴制度，能够让外地的人或是让来台南参访的人，现在越来越多人就有多元的选择，不管在星级饭店或者在民宿之间。但一般民宿来讲，民宿业者都是只有6个房间、8个房间的小型，所以说如何顾好品质，这变成说是否要帮忙这个消费者来把关。因此我们把这个评鉴制度做好，大家不管在防疫或是旅游服务品质方面就比较没烦恼。政府甲民间合作，担起对108年所推动的民宿公有标章，到109年、110年连2档担起大房比率拢是6都第一，所以嘛呼吁更较侪业者加入做伙拼观光。台南民宿赞不赞？赞！台新闻顾文吉和乔邦采访报道。